们先打前奏哈。
我
各位兄弟平安，你的手机已经甲关做静音了吗？今仔日是2024年的6月23号，咱做伙来敬拜上帝，请走啦。上主啊，求你将遵守你命令的道路指示我，互我知安怎彻底遵守。求你互我有智慧遵守你的律法，通专心遵守。求你带我行你诫命的路，这个路我真意爱。咱做伙用圣诗185首来学了咱的上帝，造化的神，你伫早时建立这世界，坚固地基。求你来点信徒心念，将你喜乐赏赐今日，救阮脱离悲伤罪愆，互阮堪得做你圣殿。大家请起立，吟全首。
坐。这是咱同心来祈祷。听愿的主，至高的上帝，阮学了你，因为伫你遐有丰丰富富的真理甲恩典。你的真理引带阮行伫平安的道路，互阮凡事得到利益。你的恩典保护阮无拄着黑担当的事，互阮有勇气来面对每一天的挑战，充满盼望。2024年已经得要过一半，阮伫遮献上阮的感恩甲懊恼，求主接纳。主啊，过去一个礼拜，若是阮伫讲话、行答有得失人，也是阮有歹的心思念头得罪你，求你赦免，求你赏赐阮有谦卑受教的心，伫遮认罪悔改。伫未来新的一个礼拜，会当搁较照着你赏赐的真理来生活。感谢主，你赏赐阮真理，毋是要互阮白骹白手，电倒是要互阮得到真正的自由，得到丰盛的生命。阮只是为着台湾来祈祷，特别是为着立法院来祈祷。主啊，你是慈悲疼痛的天父，也是公义的主宰。求你掌管台湾的未来，互阮台湾人会当平安，会当三听。特别互阮台湾的每一个基督徒，拢会当永远自由来敬拜你。阮明仔载中区合唱团要去外口佚佗，感谢主，也求主的圣神甲阮支持，赏赐阮好的天气，平安的路途。这是阮也要为着辛苦病痛、心神软症以及家庭出问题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恳求圣神甲因同在，使因有智慧甲勇气来面对逐日的挑战，使因有属灵的眼光，知影上帝的带领。愿上帝的慈悲甲大权能伫因的生命中显现，互因的生命就是一个美好的见证。感谢主，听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的圣名，阿们。这是咱来启应，启应是伫启应文第29篇。大家若方便，将头前的圣诗来显伫圣诗后壁面。启应文第29篇，也是诗篇的19篇。我来启，各位兄姐来应。大家拢显着啊吗？好来，行为无通指责。即款人真有福气，听叹上主的教示。即款人真有福气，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顺捷？上主啊，我要专心找求你。我将你的话藏伫心内，求你开我的目睭，我的心悲伤到要碎去。求你，互我无行虚假的道路。求你，互我袂意爱虚假。伫患难中，我得到安慰。我受管教，对我有利益。我若毋是依赖你的律法，我实在真依赖你的律法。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
你的话一个解说就发出光，你的公义线到永远。咱做伙来读上帝的话。今仔日的圣经记载伫腓立比书第2章16节。腓立比书第2章16节安尼讲：来坚固属活命的信息，互我伫基督的日通夸口讲家己无空空奔波，无空空劳苦。今仔一节来，咱做伙来读来坚固属活命的信息。互我伫基督的日通夸口讲，家己无空空奔波，无空空劳苦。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搁照安尼来行的人。即马请男声的合唱团要来学乐上帝，因所要带来的赞美是全能的耶和华。
管一切荣耀甲恶乐拢归伫疼咱的天父。线接是讲长的时间，方东里长老伊要带来信息是坚守生命的道。各位兄弟，祝来大家平安。伫过去这站的时间，我伫外口有较无闲吼，所以较少来伫咱教会。我伫外口的时间其实嘛介少人咱教会吼。这几礼拜倒来伫教会。今仔日我伫遮甲各位兄弟姊妹分享上帝的信息。今仔日我要分享的信息叫做坚守主活命的信息。坚守主活命的信息。我大概分4部分来讲吼。第一部分就是什么会叫做活命的信息吼。第二部分就是咱要安怎来坚守这个主活命的信息。第三部分我要讲活命，咱要哪为着活命的信息来奔波。来落苦，怎么不动了？结论我要讲，活命的信息就是爱用传福音来表现出来，表现咱活命的信息吼。圣经经文，这是咱拄则的经文吼，来坚守主活命的信息，互我伫基督的日通夸口讲。家己无空空奔风，无空空落苦。什么叫做活命的信息？这个怎么不灵光啊？第一项，那这活命的信息，第一项就是上帝的话，就是活命的信息吼。你可以帮我按吗？这为什么是这个是？约翰福音第6章63节才有讲，互人活的是灵，肉体是无利益的。我对恁所讲的话，就是就是神，就是性命吼。咱知影，咱每一个人，咱会当叫做人，叫做活的人，就是因为咱的内面有灵吼，有灵就是有灵魂啦吼。那咱这个灵是咱伫咱的老爸老母的受孕当下，上帝所想是，互每一个人，拢将每一个人的灵放伫咱的受孕的胚胎内面。所以咱受孕的胚胎甲陪着咱的肉体，就是迄个受孕的咱的灵陪着咱的肉体，伫妈妈的腹肚内慢慢长大，9个月以后。咱甲离开妈妈的身躯吼，所以当咱的灵、咱的灵魂伫咱的身躯的时，咱会当抑个算活的。当咱的灵甲咱的灵魂离开咱的身躯以后，咱就是算敢若信一个肉体，这个肉体是无路用的，是最后是要归土的肉体。所以耶稣直接讲我对恁讲的话，就是灵，就是性命。所以上帝的话。就是生命的这生命的道吼。第二项，基督耶稣就是主活命的信息。同款伫约翰福音6章35节，耶稣讲：我是对天降落活命的美牛，若来到伫我遮食这个美牛的，就永远袂枵；相信我的，就永远袂喙焦吼。凡若啉我所赐的水，就要伫伊的内面，成做活命。吼，若啉我所赐的水，伫伊内面成做活命。吼，我赐予世间人的美牛，就是我的肉。若食我的肉，啉我的血的人，我就要伫伊的内面，伊嘛要伫我的内面。所以，对这几节的圣经，咱会当看见。咱的主耶稣一直甲咱讲，咱爱食伊的肉，啉伊的血。这检测，这伫外口的人，外口的迷信者，
因看到这圣经，因会感觉足奇怪，讲啊，恁基督教的神，恁基督教的上帝是安那叫恁爱食伊的肉、啉伊的血，恁是恁外痛恨伊哦。其实因完全无了解咱的信仰的背景。各位兄弟姊妹，我伫遮要问恁一句话：恁有固定时间的，恁有在啉耶稣的血、食耶稣的肉无？咱大家有在食耶稣的肉、啉耶稣的血无？大声讲，有对无？对，咱每可能一两个月一遍，牧师伫遮拢会带咱做伙食耶稣的肉、啉耶稣的血。牧师摕饼菜讲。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所拍破的，恁若食伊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佮摕杯讲，这杯是上帝用我的血，甲恁所立的新约，对无？这就是咧食耶稣的肉，啉耶稣的血。所以耶稣基督就是生命的信息。若无耶稣基督的活命伫咱的内面。咱就无真做有生命，咱就无耶稣的生命的信息伫咱内面。第二，这刚刚有跳吗？哎，不是，你往前。好，再往后。第三。福音就是生命，就是死活命的信息。圣经讲，这福音是上帝的大能力，要拯救一切相信的人。大先是犹太人，尾后了后是希尼利人，希尼利人就是希腊人吼。上帝伫创造宇宙万物的时，圣经并无写，上帝无讲。你看我偌伟大，我有偌大的气力，我有偌大的能力。你看我创造这个复杂的宇宙，这个地上，这个天地。上帝并无安尼讲，不过上帝却伫伊的福音内面，伊要拯救人的这个计划内面，上帝讲福音是上帝的大权能，是上帝的智慧。各位兄弟姊妹，咱有想过无？遐尼创造伟大是遐尼伟大的代志，创造宇宙是遐尼伟大的代志。上帝并无讲这是我的大权能，这是我的气力，这是我的智慧。却伫要拯救人的这个计划顶面，上帝讲这是我的大权能。是安那上帝安那讲？因为上帝爱伊所创造的每一个人，伊唔甘愿有任何一条灵魂沉沦。所以伊安尼讲，所以上帝将人类对罪的深渊内面，要甲因拯救出来，所计划的唯一的方法，就是基督十字架的救赎。上帝用基督十字架救赎来拯救所有人类的灵魂。兼且有人会讲这个计划听起来好介绍无讲偌伟大，是安那上帝会讲这是伊的大权能，这是伊的能力。哥林多前书第1章11节有讲，世间人凭着家己的智慧唔捌上帝，认为讲十字架的道理是愚妄的。就是讲，什么相信什么十字架的道理，十字架的救赎，恁才是戆人。伊笑咱是戆人。圣经刷来讲上帝却愿意用世间人所认为愚妄的道理来救遐相信伊的人。那相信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拯救，上帝就愿意拯救咱。所以讲福音就是赐活命的信息，是上帝的大权能。第四吼，赐活命的信息，咱唔那爱了解什么是赐活命的信息，咱搁较爱伫咱的生活内面
将这个画面甚至变做一种画面见证，甲表现出来吼。照着福音，将这不朽的这未过去未烂的这个生命，把它显现出来。伫我过去，我有一个好朋友吼，伊伫少年的时非常的放荡，非常的歹，拢伫咧帮派内面咧混帮派吼，咧混帮派。佮有一遍，因的帮派甲另外一个帮派伫卡拉 OK 内面唱歌的时发生冲突，结果伊无小心将对方的迄老大甲抬死，所以伊就互向法官判无期徒刑，就送到伫绿岛去关伫遐。佮伊伫绿岛内面，伫关监内面，有一天伊无意中看到一本圣经，人送伊一本圣经。我相信迄本圣经应该是基甸会送的圣经啦，因为只有基甸会会送圣经去监监吼。所以伊看到这本圣经以后，伊讲伊非常的奇怪。伊看到这本圣经以后，伊就想要看看这是啥，因为监监内底时间介济，伊就想要看这内底是咧写啥。所以伊就从圣经翻开了，伊就开始看是一面看一面流目屎。伊讲伊有够奇怪，伊将过去咧混帮派，咧过去咧甲人冲突，咧甲人安尼足歹安尼吼，伊从来毋捌安尼，从来毋捌讲流目屎。讲你流目屎，这笑死人，这查甫人流啥物目屎？毋过伊看迄本圣经，一方面看，一方面流目屎，伊非常的无了解，讲是哪会安尼？结果伊一方面流目屎，一方面看，哪看哪流目屎，结果伊的生命一天一天的改变。伊起先伊无了解，尾后伊认为讲，那想讲，咱要安怎去帮助人，咱要安怎去互人表现，互人知影讲，安尼做较对。伊非常的无了解这个代志。现在我开始看这本册以后，得有这种感觉。所以伊尾后伫监狱内面表现非常的好。伊毋但帮助遐个伫受关遐个人，甚至对遐个人开始甲因讲圣经的道理。伊讲，我过去毋捌读过圣经，我根本都毋知影圣经是咧写啥。毋过，伊看圣经一方面看，一方面讲，一方面讲解释。结果伊的内心，伊对圣经一直有一个声甲伊讲，这句的圣经，这节的圣经是咧写什么意思？因为这根本对伊来讲是无可能的代志，因为伊过去伊并无读过这册，伊是咧混黑社会的，所以伊表现哪来好，结果呢，尾啊，因的监狱的典狱长吼，看到安尼讲，你这个人，你这个人是安怎那改变遐济？你前入来以后，你的生命改变遐济，你的行为改变遐济。我讲，伊就甲讲，无人，迄个人有那生饭啦，甲我共生啦，毋过毋是我啦吼。我一个介好朋友，伊就讲，因的典狱长甲讲，我甲伊申请，你调去，因兜住伫高雄，你调去高雄吼，你调去高雄，迄个监狱，迄离恁厝较近，遐较轻松。所以伊就申请甲要调过来高雄。个伊要调过来高雄的时，因的典狱长讲，你表现在真好，你的行为、你的性命完全拢无问题啊。所以讲，我允准你，特别允准你讲，台湾的监狱将来毋捌拄着代志，我允准你毋免塑料脚铐啦，你直接会当去高雄。你知影伫监狱内面，你若要移监吼，移监就是讲你即个犯人要对即个监狱移去另外刷去另外一个监狱，拢一定爱塑料脚铐的，一定爱骹铐、手铐安尼铐条条，爱去囚车内面，迄车外口拢是迄种铁，拢是种铁机啊吼，铁机啊拢足密的吼，足捌的啦。所以伊就过来坐船过来，叫高雄遮的人，遮的监狱派人要去接人，要接的是伫遐等几步等无人，
迄个人要接的人，迄个人总讲啊，等下啊，这个人是走对，可能是毋是跳船走去啊？因为伊过去你接的人拢是骹口手口安尼，啊伊结果到尾也是敢若信因两个人啦，敢若伊甲我的朋友，我的朋友我问讲啊，你是咧等啥？伊讲我咧等，迄个绿岛的感觉送过来的犯人，啊伊就甲讲，我朋友甲讲，就是我啊。讲啊，你是哪无骹口手口？伊讲啊，阮的典狱长就讲我表现介好，所以毋免啊。所以这是一种生命的改变，伫外口的人会当看到咱的生命的改变，所以已经对内心已经开始尊重咱，一定知影讲咱的生命毋是一般人的生命。所以咱要坚守上帝的信，赐我们的信息，咱毋若讲咱爱捌这的代志，捌这我们的信息是啥，甚至咱会甲表现出来，伫咱的行为，伫咱的生活中甲表现出来吼。那第二，咱来看咱免啊去坚守赐我们的信息，吼，咱免啊坚守赐我们的信息。哦，再往前，遵守上帝的旨意。第一项，咱就是要咱要坚守赐我们的信息，咱会先知影咱爱遵守上帝的旨意。检在伫创世纪内面，咱看见讲。咱拢知影，毋但咱知影，甚至外邦人遐未信者，因也知影讲着咧阿东着食着苹果，咱是讲食着善恶果，所以犯罪所以搞这代志吼。毋过伫遮，我要甲各位兄弟讲，其实阿东食着善恶果，还是食着苹果，这毋是重点，重点是伫耶稣是人类第一件伫。无遵行上帝的话来煞来犯罪的代志，就是阿当是第一个，也是第一个代志，伊无遵行上帝的话煞犯罪。所以无遵行上帝的话煞来犯罪，这就是无遵行上帝的旨意，这就是罪。所以就是因为安尼，所以因为这件代志，所以甲互撒旦，甲互罪。有机会入来到伫人的世界，若无上帝所创造的人类是一个美好、完全无瑕疵的一个世界，就是因为安尼，所以这个世界才成做如今即卖的这个混乱的世界。第二项，咱就要照着。基督耶稣所做的代志去做，所做的行为去做。耶稣讲：“我做恁的模样，是要爱恁嘛，照我所做的去行。”好，如果恁若听到伊的道理，领受伊的教示，学伊的真理，恁就要脱去恁以前行为的老旧人啦，吼，行为的老旧人，这个老旧人是因为私欲的迷惑，渐渐变歹的。所以人的内面的这个灵魂，受到肉体的迷惑，所慢慢的变歹，这就是罪。我拄则有讲，咱的灵，伫妈妈的腹肚内时，就是受老母的影响，所以就开始变歹。离开老母的身躯以后，咱就受到这个社会影响、社会的教育、社会的文化、社会各方面的影响，所以咱就开始变做一个罪人。伊圣经有写讲，我伫我的老母的腹肚内就是罪孽，我一个生出来就是罪恶。我帮人非常的袂了解，讲恁圣经写这是什么意思啊？我对老母的腹肚内生出来时，我敢若哭一声尔，我什么代志都毋知，恁就讲我是罪人。恁的信仰是咧讲啥？因完全无了解咱的信仰的背后的真理。咱会当讲，咱无做，咱清气的是只有是伫上帝
将咱的灵放伫你妈妈的腹肚内时，这个时间咱敢是无做。对迄个开始，你开始想着妈妈会影响各方面的想法、想气，还是歹心迄个歹的想法，就开始影响你的灵。你离开妈妈的腹肚内以后，你伫世间所受一切影响，这拢是咧影响咱的灵，互咱成做一个有罪的人。所以讲，做耶稣会讲，咱既然咱有罪，咱就要照耶稣所做的模样，学习这款的模样去做吼。帮我翻译，这个是不是？第三项，咱所接受的是基督的话命。咱头前咱知影讲哦，咱知影讲属话命的信息是甚物货，咱要哪来坚守？毋过咱毋若爱坚守，咱毋若爱知，因为这部分咱只是知影讲，这部分甲当作是想要道理啦，是一种规条吼，是一种规定。咱毋若甲当作是一种道理，一种规定，咱就爱搁安那这毋若讲迄是一种规定，咱就爱搁对圣神。对咱的感动，唔通去消灭圣神伫咱的心上的感动。所以咱的真理，咱的教示，唔是讲，互咱知影讲哦，什么话是信息，什么话是上帝教示，唔若知影，唔若干那爱知影这尔。圣神佫会当感动咱，互咱知影讲哦，我伫什么所在我有做唔对的，伫什么所在。我应该安怎做？圣神的作为，伫圣经内底写介济，写真清楚。伊毋若要见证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是基督，是弥赛亚，这拢是圣经所写的。伊要见证耶稣基督的身份。第二项，伊要启示所有的先知甲圣道。互因了解一件最早到2000年前迄个时阵的时间的是无人知影的秘密。这个秘密就是讲，外邦人甲犹太人同款，甲以色列人同款，拢要成做上帝的后裔，也要成做一体，也要承受应允。就是讲，咱遮个外邦人，讲咱原来是外邦人，咱遮个外邦人，上帝启示遐圣道甲先知，知影讲，所有的外邦人拢要甲犹太人、甲以色列人同款，拢要成做我的囝儿，拢要成做一体，拢要承受我的应允。第三，伊阁启示所有的信徒，咱这一般信徒，相信要启示咱讲。我要互恁想起来啦吼，想起耶稣基督伫世间对恁所讲的每一句话，甚至我要启示恁圣经的真理，上帝话的真理。所以圣神会启示咱的真理，所以咱爱知影，咱在看圣经，咱也无了解圣经的字，无了解圣经的意思的时，咱爱安怎？我检测真侪兄弟姊妹会赶紧去现迄个释经解义啦，还是看别人安怎讲啊？其实上基本的、上重要的，就是你伫上帝面头前，甲上帝恳求，求圣神甲你三甲地地，圣神来启示、来指示你，伊这段圣经是什么意思？我伫遮敢甲各位兄弟姊妹讲。这真正是有效的，恁唔通唔相信这个话。这真正是有效的，比你去查网络啦，查什么更较有路用。上帝，你若当你甲伊求讨，你虔诚谦卑伫面头前讲，上帝，我即摆要去看一段圣经，求你我明白这个旨意，因为这是你对圣经所讲，圣神来是要启示阮，互阮了解你的话的真理。各位兄弟姊妹，你会当试看觅。佮煞咧，圣神来
佫会当提高咱犯罪的迄种敏感度，这是我亲身的经历。伫几年前，我伫7楼底，咱聚会刷礼拜日伫7楼底聚会时，迄礼拜多轮到我伫分享吼。迄礼拜我会记得我分享的主题是咧分享三位一体的上帝。叫我分享到要煞，已经聚会底要煞，有2个姊妹对外口入来。所以我看因甲向我甲来，所以我就囥咧，我就停落来，我就甲迄2姊妹讲，某某姊妹，请恁以后准时来参加，唔通安尼无冷无热，糊里糊涂。结果我讲了，迄2个姊妹就点就坐落。结果迄个聚会介紧就煞了，我的心一直无平安。我对这件代志，我非常的奇怪。我过去可能人爱较热心的啦，还是爱敬拜，专心敬拜上帝。这毋是第一遍啊！我过去哪里可能是安那？这遍我一直心未平安。我想讲，我这应该是无毋对啊！我可能人较热心的这遍无毋对啊，所以我就无甲管。叫等于我到迄礼拜来，心一直无平安，我一直感觉足奇怪，讲啥这件代志，一直发想起这件代志啦。我想起这件事，叫后礼拜来时，迄2个姊妹，其中一个就无来。无来，我就想讲，敢会是顶礼拜我讲这话代志？所以我嘛毋管啊，我嘛想讲，我讲话无毋对啊，过去我嘛捌讲啊，是安那会安尼？所以我嘛无甲当作啥，我敢若伫祈祷内面甲上帝讲，上帝啊，你敢会是因为这代志？毋过我并无毋对啊，我只是爱兄弟姊妹甲你佫较有亲近的关系而已啊。所以我若无管，所以我迄礼拜照常心有那无平安，佫经过佫煞咧迄礼拜来的时，迄2个姊妹又问佫一个无来，我就开始挡袂牢，我已经。折磨迄个无平安，已经伫我的心折磨2礼拜外。我挡袂牢，我就去找迄个有来迄个姊妹，我就甲问讲某人啊，恁2礼拜前是安那向我甲来参加聚会？迄个姊妹就讲，当你长老你误会阮啊啦，阮是伫因为迄圣诞节期间，阮来参加圣歌队的练歌，参加刷甲去聚会啦，所以当然嘛会较晚。所以当时我听到伊安尼讲，我的目屎马上流落来。我甲上帝讲：上帝啊，你赦免我一切自以为是，认为家己是对的。我是一个应景的人，我完全无觉悟你对我的启示，圣神对我的启示，一直认为讲我是对的。所以我马上就去找迄个无来的姊妹，我就笑伊讲：某人，咱开7楼吼，我代志要甲你参详。所以迄姊妹嘛错一个，因为伊连续几个礼拜无聚会啊嘛。伊心内想讲：我当日长老可能要带我去7楼训话的款。叫我带到7楼时，我将这件代志对头到尾甲伊讲，我求伊的原谅。先说，我求伊为我祈祷，为这件代志伫我面前，伫上帝面头前为我祈祷。所以我为伊祈祷，这件代志甲过去。所以这件代志，咱会当互咱兄弟姊妹，咱知影上帝的神是会启示咱，是会提醒我们，是会提醒咱讲，咱安尼做毋对，咱安那做是对的。所以，当上帝相信启示咱的时，你若像我呢，你来甲当作讲啊，这可能是我拄一时迷糊啦，是毋知是真正上帝启示，也毋是启示，就把它过去。你那个启示你的生命，迄种启示你的相信的声，就会拿来拿去。迄个启示，互你感觉你会拿来拿去，你最后你就会互罪拖去。拖去。当假使咱若有这种启示的声，有这种启示的感觉的时，你若毋敢确定讲这是毋是上帝圣神的启示，
你着搁跪落来伫上帝面头前谦卑甲上帝讲：上帝，我即摆有即种的声音，这到底是是毋是真正你的启示？是毋是真正你要对我讲的话？你谦卑跪伫上帝面头前，你甲伊讲，咱的上帝会一遍两遍，互你了解，这就是伊的启示，还是毋是伊的启示？所以兄弟姊妹，咱爱知影即款的圣神的感动、圣神的作为，咱毋若知影圣神伫圣经内底所写的，咱嘛爱知影讲圣神伫咱的日常的生活内面，要对咱有甚物帮助？好，下一页。第三，咱要哪为着属外面的信息来劳苦奔波。第一项，咱就是因为咱要因为信主的话来蒙受恩典啊，也要因为行主的道而蒙福。一个是承受上帝的恩典，一个是承受上帝的福气。因信称义，这就是一种蒙恩吼。行主的道理，这就是蒙福。我遮特别注解吼，行为无共，咱伫属天的报赏嘛无共啦。这安怎讲？伫幼所第2章第8节，遐安怎讲？讲兄弟啊，恁得救是因为上帝的恩典，也因为恁的相信，就是本乎恩，因着信。不是出于你们自己，不是出自恁家己，这是上帝的恩典，嘛不是恁的行为，免得有人夸口。这是幼所书2章8节安尼讲的。所以伫遮咱会当非常的了解，咱若要得到救赎，咱若要得到救，一个免坎，一个坎站，这个坎站就是咱用嘴承认耶稣基督是主，咱的心相信上帝予伊第3日过活。咱只有若安尼，咱就会当得到救。所以感谢有兄弟姊妹，我记起过，竟然圣经安尼写，我要得到救，是我嘴承认，我的心相信，我就会当得到救。啊，是安那圣经搁落长写遐济，讲你爱搁听人听上帝，啊去赞助弱势的人，啊去做遐济好代志，啊去传福音。是那圣经写遐济要创啥？我嘴承认啊，我心相信，我已经得救啊。保罗先生，伊伫世间传福音的时，甚至互人用石头要甲牵死。甲牵遐人认为讲保罗已经死啊，结果保罗无死。互人掠去关伫监狱内面受苦。保罗要得到救，伊敢毋是要去伫大马色的罗河耶稣基督掠着的时，伊就已经得到救啊！保罗非常的了解，我伫迄时我就得到救啊！是那伊要搁遐尼辛苦去传福音。伫腓立比书第3章13节遮安尼讲，毋通看后壁，你只有看头前，着目标。酷走，就是讲忘记背后，努力前面，向着标杆直跑。这句的经文，咱在座的每一个人，有啥物人袂晓背的？大家拢会晓背，大家拢上无看过过60遍，对无？不过这节的经文，更较重要的是，搁数了14节。保罗讲：我安尼做，是为着。要得到上帝伫耶稣基督的内面，对天人来调我所得的报酬。保罗讲，我是为着上帝伫耶稣基督的内面，找我来得的奖赏。这个报酬是啥？这个报酬就是那福音书顶管所写的，就是卖草卖烂，卖歹，啊卖互贼淘汰去的一种财产啊！所以上帝爱咱行为上爱有疼心，
爱听人听上帝，爱为一切传福音，一切行为，互侪人会当得到救。目的就是要互恁自累积累积恁的财产伫天灵遐袂臭袂烂，无贼会当偷，无人会当偷摕的所在。所以安尼加害，咱虽然要得到救，这个坎站非常的简单，咱只要是承认心相信，咱就会当得到救。毋过咱若要有遐个伫天灵的属于天灵的财产伫迄个所在，安尼咱就要有好的行为。所以这加害，这才是一个完全的信仰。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爱知影，咱得到救，也是甲累积财产伫天灵，这是两个无共不同层次不同层次的东西。好，再来下一页。人若无热心追求属活命的信息，对属灵的代志都会冷淡，将来一定会变做一个无冷无热、糊里糊涂的基督徒。所以兄弟姊妹，我伫即个遮，我要提醒各位，就是讲，咱千万毋通做一个无冷无热、糊里糊涂的基督徒。好，下一页。一般我将基督徒甲分做三种。第一种的基督徒，就是遮所讲的属灵的人，因为相信来看见。这先不要按。这是第一种的基督徒。第一种基督徒就是属灵的基督徒。这种的基督徒因为相信，甲来看见。这款的基督徒，以前伫咱早期的教会非常多这款的基督徒。伫我细汉大汉的成长的过程里面，我的老母，我从来没有买过闹钟，用过闹钟、闹钟啊，可能厝嘛买袂起啦。我伫我读高中进前，我特别会知影是，拢是我的老母来到伫我的面床边为我祈祷，我互迄个老母的祈祷的声所吵醒。对细汉到高中以前拢是安尼，甚至我读大学以后，伫寒暑假转去厝，我的老母又原是安尼做。我老母伊毋捌一字都毋捌。伊逐礼拜六一个时间到，伊就去信徒教会的每一户的信徒的厝，去一户安尼祈祷。伊到这户时，迄个家长就因为迄个户有时是一个宗族，迄宗族迄个囡仔拢就好，就招去画，迄个囡仔招就来紧来某人来祈祷啊！咱来祈祷。我老母就带因的家族祈祷了后，最后一定甲因吩咐讲：明仔是礼拜日，恁爱记全家爱带来教会做礼拜。因为迄当时伫庄骹连今仔日是拜一、拜二、拜三拢毋知，介侪家庭拢毋知影，所以惊因讲已经礼拜日到啊，因毋知影，所以伊就去提醒啊，甚至为这个家族做祝福的祈祷。这就是我所讲的第一种基督徒。这种基督徒有一个特质，这个特质就是讲，对啥？对圣经安怎写，因就安怎相信。圣经写一，因就相信一；写两，伊就相信两。牧师伫讲台顶安怎讲，伊就安怎相信。这款的人，这款的信徒伫圣经内面，这是上帝上欢喜的信徒。第二项的信徒，就是属世的人，因为看见，才来相信。第一项是因为相信，才来看见；第二项是因为看见，才来相信。这我咧特别我咧分享是讲，这款的基督徒，这款的人，伫信德上济。现在信德这款的人上济，因为信德拢是一寡科技人啊。这人拢讲，啊，你若无互我亲捌看过，也是互我亲身去经验，
你要叫我相信，叫做无可能，这无符合科学的道理，对无？科学的道理无合科学的道理。我即款的人心力上济。我若拄着即种的人，我传福音的时候，做这样，我拢甲伊讲：你愿意无？你若愿意，我会当请你跪落来。你跪落来，谦卑伫上帝面头前，你甲上帝讲上帝啊，基督徒的上帝啊，我即马拄着一件什么代志？啊，我真正毋知要安怎做。毋过我听我的朋友讲，你是一个真个活的上帝，会听人祈祷的上帝。我即马谦卑伫你面头前，请你，互我知影你是一个真正的上帝。我即件代志要安怎处理较好？咱的圣经所写，咱圣经是无允准咱去试探上帝。圣经无允准咱去试探上帝，只有一件代志。上帝特别讲的，恁伫奉献的顶面会当来试看卖呢，对无？奉献的代志，咱会当试上帝；除了奉献的代志以外，咱袂当试上帝。毋过我会互遐个无相信的人，为着遐人，我甲因讲，阮的上帝是怜悯的上帝。阮的圣经虽然无安尼，无用阮人一般，毋过我相信阮的上帝会怜悯你。因为你即马拄着困难，你将这困难伫上帝面头前，你愿意跪落谦卑伫上帝面头前，甲上帝讲：阮的上帝，你试看嘛呢？你看经过3个月、6个月，还是即件代志的结果是看有甚物款的结果。所以这就是第2项，因为看见甲来相信的基督徒。第3项就是糊里糊涂啦，糊里糊涂，因为无冷无热，所以什么话拢看袂到，也得袂到的基督徒。无冷无热，即款的基督徒，咱的圣经内面安尼描写即款的基督徒。兄弟姊妹，咱千万毋通做即款的基督徒，无冷无热，糊里糊涂。伫启示录第2章，当咱的主耶稣的圣心，去感动，迄个约翰，感动使徒约翰的时甲约翰讲你写批互7间教会的使者，其中伊写互老底嘉教会、老底嘉教会、老底嘉教会的使者，伊安怎写？使徒约翰写讲老底嘉。你就是拢安尼无冷无热，我恨袂得恁若无冷无嘛热，毋过恁就是像温温的水，无冷无热。将来我一定会对我的嘴甲你吐出去、呸出去。咱的主讲，将来我会对我的嘴甲你呸出去，因为你无冷无热。兄弟姊妹。咱爱知影，咱做一个基督徒，你不管你偌久，你少少，你拢用真侪时间，用真侪资源，伫你的信仰的内面。你有一天，你就互咱的主讲，我要将你推出去，你有啥物感想？你会感觉非常的可笑啊！袂？所以，咱千万毋通做一个无冷无热的基督徒。好，再下一页。生命的信息最后的表现，就是要表现伫传福音的顶面。显明生命的信息最后是要透过福音来显明上帝对世间人的疼。咱来传福音时，说上帝爱人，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他们不至沉沦，反得永生。当我们讲的等咱讲第一句，讲上帝听你，耶稣听你，对方若甲伊问讲，你咧讲啥？我听无。
上帝对你听我，耶稣对你听我，我生活后过了无好势。你讲上帝听我，你免来证明，咱免来用，咱免来讲。伫即节的圣经内面，就是互咱答案。上帝疼惜世间人，甚至将伊的独生囝赐予人，互因未沉沦，会得到永远活。耶稣基督就是上帝为着要救赎世间每一个人，互每一个人的灵魂会当将来去到伫上帝为咱所备办的所在。所设立的一个，所以亲自来到伫即个世间，道成肉体到伫即个世间，互人钉伫十字架，第3日搁活。所以讲福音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代志。咱只有会当透过传福音，才会当达成上帝要伫世间成就救人的即个目的。所以我伫遮嘛要讲，当一间教会，你若唔知影传福音，甚至唔知影要安怎传福音，你即间教会将来伫耶稣基督的面前，伊有缘要讲远教会，你有一天我要对我的嘴，甲你呸出去。各位兄弟姊妹。咱不管你伫什么场所，时常爱想着讲，咱要安怎将耶稣救赎的这个恩典传予咱边仔的人。可能佫加什么，我有机会会当开一个课，介简单的，就是叫做福音简单说，就是咱要安怎介简单，伫5分钟内面，将咱的福音去介绍予遐毋捌上帝、无相信耶稣的人。希望到时间到时的时，咱兄弟姊妹会当大家共同来分享，共同咱做伙来讨论。好，下一页。所以今仔日我的分享就到这，咱希望咱兄弟姊妹回去，咱会当大家思想，咱要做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咱要将来伫咱的传福音顶面，要有分伫咱传福音的事工。咱做伙来祈祷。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天然的爸，我满心感谢你。主啊，今日你引带今日来到伫我的公园教会，主啊，阮公园教会伫遮来分享主你的真理甲你的信息。主，阮知你伫阮中间，求你赏赐你来感动阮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甚至阮伫网络顶面所敬拜你的这兄弟姊妹，共同拢会当受到你的感动，来明白主你的真理甲你的教示，互阮会当搁一摆来思考，阮要哪甲你建立一个搁较亲密的关系，阮要哪伫你的福音的事工顶面有份伫即个福伫即个福分。恳求阿爸的上帝，你祝福阮在座每一个人，阮安尼祈祷，奉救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咱做伙来唱回应的诗歌，圣诗193首。上帝所赐活命的话，奥妙圣经铭记，请大家起立吟全首。
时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施献的同工。主爱天父上帝，感谢你所赐活命的话。阮只有一项目标，就是袂记得后面的事，专心追求头前的事。阮的生命袂空空落坡，袂空空落考。阮献就你所赐予阮的生命。才能甲金钱，愿你来降纳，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免。这是来报告的大声来介绍几个人。第一个人高云轩，请问云轩姐。来站起来，欢迎你！感谢主，他原来是在台东的更生教会，欢迎你，有空常常来。第二位是林黄惠美女士，请站起来。哦，在后边哈，欢迎，真欢迎。3年前有一个姊妹去报考台南新学院。伫顶礼拜3顺利毕业，即马坐伫9楼，请伊站起来。丛林，感谢俄罗主，这是咱献开周报第2篇，我来报告。第一项非常感谢彭长老伫2场的礼拜中来讲道。第2项真重要吼，较听啊。都要准备嘿。赵南执事、甘乃真团长、钱康利，因伫6月底规家要移民到美国。伊是咱的家人，嘛是咱服侍同工。较天啊，礼拜了后，伫教会1楼，咱要甲欢送会，吼，欢迎兄弟留落来参加，同心甲祝福。第4项。是小会决议的事项，顶礼拜就报告过，哈，请大家家己看。第5项，黄牧师的办公室已经选位，大家若有兴趣，较天啊去6楼看一下。第6项，圣礼典伫7月初7
2场的礼拜中要举行，请大家备办心。若是有人要受洗礼，请甲干事报名。第7项，第5期的幸福小组，今仔日下晡就活动。另外一组好所在的幸福小组伫后礼拜六，愿主赐福保守，互侪侪人来倚靠上帝认捌主。第8项，咱暑假有美必具的儿童营会，伫8月初1到初3，伫圣极学院举行。拢总的费用是3000块，教会补助1000，所以报名的人只要交2000块就好。要报名的请含桃子联络。教会消息请咱大家看。这是还有人要补充无？好，若无要补充，咱来唱上用的诗歌389首。请咱起立，吟诗线，请彭长老替咱祝祷。请咱共同来领受上帝对天的祝福。愿耶和华我的上帝，我的主，但愿公教会兄弟姊妹，甲网络中的姊妹、兄弟姊妹，拢徛伫你的面头前，要来领受你对天来的祝福。愿主耶稣的恩典、上帝听痛以及圣神的感动运行伫阮众人的中间。甚至阮每一个家庭，阮每一个家族，直到永永远远。阿免。请下这灭道避讳。